这节新闻先带您看到新北市永和永真里的里办公室跟永和社大合作风动鸟的制作课程，将李明创作的飞鸟作品放在了店家的骑楼来展览，再配上原本就有的蓝色天花板哦，就好像是一群鸟儿翱翔在了天空。而这店家的骑楼也意外成为了社区的景点。一只只色彩鲜艳的小鸟随着风吹轻轻摆动，配上衬底的蓝色天花板，就像一群翱翔在蓝天的鸟群。永和永真里里办公室与永和社大合作举办风动鸟制作课程，完成的作品选择摆放在社区店家门前，让更多人欣赏到李明创意。从去年开始就有规划今年一系列的节庆课程，包括那个儿童节、母亲节以及端午节，然后都有一些手作课程。社大的发想是想说，大家把这些作品做出来之后，能够不要放在这种特定的展览室里面展览，然后还要招呼人，然后特定到一个地方去，特地到一个地方去看展览哈。那这个动作呢不需要，我们把这个大家做的艺术品呢，结合社区的空间，让大家可以展示出来，甚至路人经过就可以看到。为了加强里民与社区互动，里长特别与店家合作，把店家骑楼变成展览空间。没想到效果非常好，店家都非常欢迎。里长做的真的是很不错，就是很为这个社区那个永真里做一些不花灯布置啊，或者是这种鸟的布置什么的，然后都会去找特别的点去做一些装饰，然后请专业的学生老师来做一些布置，让社区看起来更漂亮。原本大家不会往那个天空看，可是自从里长做了这个小鸟这个东西的时候，大家都会停下来然后往上拍照这样子。对呀、有没有来客数稍微多一点啊？有在这点有。在社大里办公室与店家的合作下，为平凡生活增添惊喜，店家骑楼则意外成为社区景点。